一条毒蛇盘踞暗夜，一场大火点燃真理。佛陀如何用慈悲降服毒蛇与傲慢？迦叶三兄弟为何抛弃千年火供，追随佛陀出家？1000位比丘是如何集体开悟成阿罗汉？这是佛教史上最震撼的觉醒时刻。在佛陀证悟之后，到现在出家证得阿罗汉果的比丘已经有11位了。在耶舍比丘强大的影响之下，后续又有几十位年轻人出家，其中又有不少在之后也陆续证果。鹿野苑的比丘越来越多。有一天，佛陀对阿罗汉比丘们说：比丘们，我已经从一切束缚中解脱了，你们也一样解脱了。去吧，出发为大众讲法吧。你们都独自前行，别2个人一起走。你们要开始独自接受现实的打磨，记得要依靠自己。于是，阿罗汉比丘们都分头出发，开始在各地讲法。佛陀的教法和其他教派相比，充满了理性的光辉，各地都有立志皈依和出家的人。开始时，所有人都要在佛陀面前亲自受戒和皈依，所以比丘们又要将他们带来鹿野苑。世尊，我们从居萨罗带了7位居士来，他们立志出家，可路途遥远，有人半路退缩了，我们也跑得筋疲力尽。世尊，您的教法像明灯，比婆罗门的祭祀要实际多了。俺们村好多人想皈依，可这来回鹿野苑太远，俺怕再拖下去，信心就没了。一天，佛陀把比丘们召集在一起，说：从今天起，你们不用再带着要出家的人来找我皈依和剃度了。我允许你们在当地给他们做皈依和受戒。怎么做呢？如果要出家，就先让人剃掉头发，穿上僧袍，袒露右肩，跪下来，双手合十，礼拜比丘双脚，然后这样说：我皈依佛，皈依法，皈依僧。我再次皈依佛，皈依法，皈依僧。我第3次皈依佛，皈依法，皈依僧。比丘们就用这3皈依做出家受戒的仪式。我今天也要出发去优楼频罗村了。于是佛陀就出发了。在路上，佛陀路过一片森林，他坐在一棵树下休息。突然间，一大群人在附近吵吵嚷嚷的。有个年轻人跑过来问佛陀：沙门，你有没有看到一个女人？年轻人，你们找那个女人干嘛？我们一起结伴出来玩，其中有个女的是临时招来的歌妓，她趁着我们玩得开心，偷了我们的东西跑了。你们觉得找那个女人更重要呢，还是找回自己更重要呢？找回自己。年轻人一下子有些呆住了，想了一会儿，他说：当然是找回自己更重要呀。那好，请坐吧，我给你们讲讲怎么找回自己。好呀。一大伙人也都觉得好奇，一个个都坐了下来。您请讲吧。佛陀还是一步步讲起了布施、持戒、升天和解脱，他们也都当场证得了法眼清净，要追随世尊出家。佛陀简单的给他们受具足戒，那时受戒非常简单，3-2分钟就结束了。之后，随着人员越来越复杂，开始有混吃混喝的人了，就开始要审核，步骤也就越来越繁琐。佛陀继续往前走，到了优楼频罗村。他来这里目的很明确，就是冲着迦叶三兄弟来的。迦叶三兄弟是火婆罗门，头上扎着发髻，老大叫优楼频罗迦叶，老二叫那提迦叶，老三叫伽耶迦叶。他们专门主持火祭，精通吠陀经典，供奉火神阿奇尼，为信徒们祈求福报、丰收和解脱。他们都有自己的徒弟，老大有近500个徒弟，老二有近300个，老三有近200个。他们都是摩揭陀国的大师，地位很高，频婆娑罗王也很尊重他们。很多人误认为老大优楼频罗迦叶就是摩诃迦叶，其实这是2个人。迦叶是印度常见的姓氏，优楼频罗迦叶是世尊最初期的弟子，本来就是宗派领袖，带领着几百位弟子。摩诃迦叶出身于婆罗门贵族，更喜欢独来独往，要再过几年才加入僧团。传说的拈花微笑说的是摩诃迦叶。
佛陀见到优楼频罗迦瑟，他说：“迦瑟尊者，我刚到这里，请问能不能借宿你们的拜火堂过一夜？”沙门，没问题。不过那拜火坛有一位很厉害的龙王，毒性很强，可能会伤到你。你还是另外找地方住吧。没事，他伤不了我。我今晚就住这儿。那你随意吧。佛陀走进拜火堂，用草铺好座位，盘腿坐下，专心禅修。龙王看到佛陀进来，开始喷火吐烟。佛陀心想：我要用我的力量降服他，但不能伤他一根毫毛。佛陀也开始喷火吐烟。龙王更生气了，呀！拿命来！他吐出更猛烈的火焰。佛陀进入火光三昧，也放出火焰，两边的火焰把火堂照得像着火一样，亮得不得了。在外面，迦瑟尊者的弟子们围着拜火堂当吃瓜群众，他们说：“这沙门肯定被龙王烧死了。”过了一夜，佛陀用力量降服了龙王，却没伤到他，把龙王装进玻璃，拿给迦瑟尊者看，说：“迦瑟尊者，这就是你的龙王，他被我降服了。”迦瑟尊者心想：这沙门真厉害，连龙王都能降服。不过他还是没我这个阿罗汉强。你以为你拍《西游记》呢，还龙王，龙你个大头鬼！一会儿哪吒是不是得出来了？可律藏和阿含经就是这样说的呀。律藏和阿含也是世尊入灭几百年后，开始是口传，之后慢慢编写而成的。加入这些神话是弘法需要吗？都要吃饭的。当时还要对抗婆罗门教和耆那教，他们都有这样的神话，他们的教主都能放光动地。你在神话上差人一大截，在无知的群众们那里就缺少了吸引力，这可以理解。尽信书不如无书，但我们没必要用这样的手段来求点赞、转发、关注。重新来。迦瑟尊者，我刚到这里，请问能不能借宿你们的拜火堂过一夜？沙门，没问题。不过我们的拜火坛有一条很厉害的毒蛇，这是我们供养的神奇，毒性很强，会伤人。你还是另外找地方住吧。没事，他伤不了我。我今晚就住这儿。那你随意吧。佛陀走进拜火堂，用草铺好座位，盘腿坐下，专心禅修。他在森林里6年苦行，每天都要面对各种野兽，没有任何武器，只有靠慈心定才能保护自己。在角落的阴影里，有一条巨大的眼镜蛇，盘成一团，鳞片在微光下泛着冷光。蛇察觉到佛陀的气息，缓缓抬起头，颈部微微扩张，发出低沉的嘶嘶声。他没立刻攻击，只是警惕地注视着这个陌生人。佛陀的呼吸柔和轻缓，他的禅定如湖面般平静，气息几乎与周围的夜色融为一体。蛇的嘶嘶声渐渐减弱，他慢慢收起颈部的威胁姿态，盘回原地，眼睛仍盯着佛陀，但不再躁动。蛇几次抬起头，似乎想试探，但每次靠近佛陀，都像被一股无形的力量安抚，慢慢缩回。他最终蜷在角落，静静地待了一夜。第二天，当迦瑟尊者看着佛陀好好的出现在大家面前，气色还很好，他对这位新来的沙门多了几分敬佩和好奇。他问：沙门，您叫什么名字？从哪里来呀？我叫乔达摩，悉达多，从鹿野苑过来。幸会，您就是沙门乔达摩。您就先住在这里吧，我会供养您饭食的。迦瑟尊者对沙门乔达摩的事迹也有所耳闻，对他更是多了几分恭敬。几天后，优楼频罗迦瑟要举行一场大祭祀，他指挥弟子准备牛羊祭品，附近的村民都将要赶来参加。迦瑟尊者心想：现在沙门乔达摩住在这里，如果我的那些护法信众看到他，对我会不利。希望他明天不要出现，不要跟我们的信众接触。明天一早，我让人撵他到别的地方去。佛陀以他心通明白了优楼频罗迦瑟的想法，第二天一早就到其他村落乞食，第3天才回来。当迦瑟尊者看到佛陀又回来了，他问：乔达摩，
昨天怎么没看到您啊？我们还找您呢。昨天你们举行祭祀，如果我在，你们不太方便。而且，您不就是这样想的吗？迦瑟尊者心里一惊，但故作镇静。哪里，我们是修行人，哪有这些顾忌？尊者，为什么你们认为进行火供、蛇供、祭祀那些牛羊就能导向解脱呢？乔达摩，修行者单依正法而行，吠陀经典乃古圣智慧，火供和生祭乃通往解脱的正道。我们依经典而行，有什么问题吗？尊者，吠陀所说，火供可以清净罪业，生祭可以升天，但是依您所见，杀生祭祀真能止息贪嗔痴烦恼吗？火神阿契尼乃天人之桥，生祭之血可平息神怒，净化业障。此法传承千年，怎么可能会是假的呢？我不是问经典怎么说，我是问您的实际经验。若心不净，外在的这些仪式是否真能导向解脱呢？您说的有几分道理。以我这么多年的经验来看，仅靠这些仪式和祭祀，的确不能。尊者，想要解脱，就要断除贪嗔痴，而不是向外祈求那些神奇。您说是吗？但吠陀乃古圣之法，我们一起修行多年，也有这么多信众，怎么能就这样放弃呢？尊者，这不是背弃经典，而是把握经典的真意。杀生增苦，难生慈悲；执着仪式而忘静心，难脱轮回。吠陀教人向善，但善的根本在于正见、正思维、正行，这样是否更接近解脱呢？乔达摩，您的洞察令人叹服。愿闻您的教法，究竟什么才是解脱之道？于是，世尊跟优楼频罗迦瑟讲解了布施、持戒、升天之道，接着又讲了四圣谛和八正道。迦瑟尊者听完之后，大受触动。乔达摩，您的话如明灯破黑暗。我依火供修行多年，但没有真正解脱。我愿追随您修行，受具足戒。迦瑟尊者，如果你跟随我出家，那你的500位弟子怎么办呢？这好办，我跟他们宣布这个决定，他们是走是留，让他们自己决定。于是，优楼频罗迦瑟召集弟子。我以后要跟随沙门乔达摩修行，不再修火供和祭祀了。火供和祭祀并不能让我们解脱。你们想继续跟着我的，可以留下来；想离开的，可以离开。弟子们议论纷纷，有的人觉得这是背弃教义，有的人觉得师父选择是正确的。大家都很激动。经过一番讨论之后，绝大多数人都愿意留下来。师父，我们也觉得乔达摩的确是解脱的圣者，我们愿跟您一起去。要留下来的弟子们剪掉发髻，把拜火祭祀的器具全扔进泥莲禅河，河水哗哗地冲走了。这近500人都出家受戒了。在泥莲禅河下游住着老2和老3，看到河里飘着的头发和祭祀法器，都吓了一跳，心想：我大哥别出啥事了吧？他们赶紧派人去打听，自己则带着徒弟们去找大哥。他们看到大哥还好好的，只是剃成光头，而且披着僧袍，2位弟弟懵了。大哥，这咋回事？怎么突然改换门庭，跟着沙门乔达摩修行了？对，2弟、3弟，我们原来的路子不对，沙门乔达摩的解脱之道才是正确的。 2位弟弟又追问了几句。3兄弟中，老大优楼频罗迦瑟的修为最高，功力最深，老大都这么说了，老2心服口服。老3不仅修火供，每天还要早中晚3次泡在河里做3次祭祀，他还是有些不服气。大哥，你咋说变就变？吠陀说水既能净罪，前世造的恶也能洗掉，这还有假？3弟，水祭洗掉你的贪嗔痴了吗？这倒没有，那怎么去除贪嗔痴呢？沙门乔达摩用的是什么方法呢？8正道：正见、正思维、正语、正业、正命、正精进、正念、正定。沙门乔达摩是从心上下的功夫。大哥，我明白了。好，我加入。迦瑟3兄弟加上徒众，加起来差不多近1000人，都剃掉了头发，
跟随世尊出家了。他们改称沙门乔达摩为世尊。没过多久，佛陀带着这1000位比丘浩浩荡荡从优楼频罗村出发，到了伽耶国的象头山住下。这些比丘最熟悉火，佛陀为这些比丘们说：比丘们，一切都在燃烧，什么意思呢？眼睛看东西，耳朵听声音，鼻子闻气味，舌头尝味道，身体接触东西，脑子想事情，全都是在燃烧。当6根接触6尘时，会升起快乐或者痛苦，这都是在燃烧。燃烧什么呢？燃烧贪心，燃烧嗔心，燃烧痴心，燃烧着生老病死，忧悲苦恼。听闻正法的圣弟子就会厌离眼睛，厌离眼睛所看到的，厌离眼睛接触色尘时所产生的快乐和痛苦，就会厌离耳朵，厌离耳朵所听到的，厌离6根和6尘接触时所产生的快乐和痛苦。因为厌离，就不再贪求，不再贪求，心就得到解脱。得到解脱时，他就能自证自知，我生已尽，犯行已立，所作皆办，自知不受后有。佛陀讲完这燃烧经，1000位比丘就完全开悟，断除所有烦恼，心彻底自由，成了阿罗汉。当然有一说一，第一，说是1000位比丘，其实这只是概数，并不是真的1000。第二，说1000位比丘当场全部证阿罗汉，这更多是文学手法，加入戏剧化的情节，为的是方便记忆和传播。但当时有很多人都证得阿罗汉了，这应该是事实。第三，几百3000位比丘同时证得阿罗汉，有且仅有这一回。一方面，这是佛陀亲自讲法，方法正确，就是厌患离四圣谛八正道。另外一方面，这1000位比丘仍忍受长时间的苦行，也说明他们的确想求法。这2个条件加一块，他们就证得阿罗汉了。真正的解脱不在繁琐的仪式，而在清净的内心。或许千人开悟只是传说的光辉，但那份追求自由的勇气依然在你我心中燃烧。一切都在燃烧，唯有放下贪嗔痴，才能找到真正的清凉。当你明白这句话，真理之光也将穿透千年，照亮每一个寻求解脱的心灵。下集再见。